住得在东堤湾畔，终极目标一定是这间顶层连大露台的复式单位。一入屋就是下层的客饭厅生活区，建筑面积大约1529平方尺，实用面积1202尺，包括厨房和储物室。而沿住屋入面的楼梯上一层，就是过千尺的休息区，这层有主人套房和两间客房。而最特别就是连接超过110尺的大露台，鸟瞰屋苑远景和东涌全景，一句讲晒，大地在我脚下。我们的代理还说，这类的顶层复式放盘极少啊，是实力买家必争之选。看完今次介绍，想深入了解最新行情，欢迎联络以下分享。